瞬间大雨驾驶开上国道根本连路都看不清，这是前方发生自撞车祸，车道上满地碎片和保险杆，驾驶才停车准备绕道。刚车祸而已，哇，糟糕，真的车祸呢。 大雨引发车祸，砰砰砰，连环撞，后方四台车通通撞成一团。这场大雨来得又急又快。另外，在台中大里还有下水道工程，因为瞬间雨量导致路面坍塌。 监视器画面中，施工挡土墙挡不住掏空土石，路面瞬间崩落，看了让人心惊胆战。迪瓦处路边水沟大水倒灌，我家门前变小河。更夸张的还有彰化花坛金墩街，大雨一来，水淹脚踝，居民进出还得涉水而过。他们说住了几十年，每逢大雨必淹水。另外，在苗栗大雨伴随着雷电，还有路树遭雷击起火，幸好及时被扑灭，但也造成周边电信网络断线，事后紧急修复。一场大雨，中台湾状况连连。谢忠部综合报道。